我痛欢，哎呀呀的西装，让我呐喊，什么我都不管，毅然决然我逃到南极晒太阳，对不起老板，我不想上班，对不起亲爱的爹娘，我要把钱统统花光，对不起老板，我不想上班，对不起别再找我麻烦，我只想要吊儿吊儿郎当，哦嗨呀，那咿呀那鲁湾那鲁湾，哦嗨呀，那咿呀哦嗨呀，我才不要25就挂掉，整天埋头苦干，把薪水才下葬，我才不要每天早餐午餐晚餐，早睡早起上班。